我好后悔，后悔为什么不早点告诉他，我其实很喜欢他。因为如果他真的出了什么意外，如果这句话再也没有机会说出口。 还好还好,好，没残废。微臣拜见公主、嗯嗯。我去，这不会是脑残了吧、嗯？穆老师，我们起来说话好不好？臣仪容不整。 床上说，被子一盖，我什么都看不到了。嗯，您身体还没有痊愈，躺着才不会让病情加重。臣遵命。他这是在演戏吗？还是在耍我？不会真傻吧？ 要不您先上座。公主为何一身奇装异服？莫非也是那些歹人逼迫您呢？哦，穆老师，不是这样的。啊，公主还是称我为太傅吧，此处的称谓，臣听不大习惯。可是，您不是太傅，我也不是公主。 我只是饰演公主的演员，明薇。看来他们也给公主下了药，让公主忘记了过去的一切。忘记过去的人是您，不是我。 因车祸事故住院的演员穆婷婷，在刚刚终于出院了，看起来的确没有什么大碍。 明妃，不好意思啊，打扰你了。快请进，进来吧。啊，微臣拜见公主。哎哎，不是，没礼没礼，之前不是说好不这样了吗？是。 公主千金玉体，怎能住在如此逼仄局促的宫室中？太傅，现在在我们这儿，这已经算是相当宽敞的住所了。庭州妃说要来看公主的住所、哦，没事没事，莫老师、啊。 我住在这儿，挺好的。公主一人居住在此，还有我妹妹，跟我一起住。妹妹，公主是陛下唯一的女儿，何来妹妹？此女现在何处？假冒身份，故意接近公主，是何居心？